我回来了，小宝。干什么呀，你们俩啊？谁干的呀，你俩？还吃呢？要不要脸？说吧，到底谁干的？你俩啊？又是你！你个小臭猪，看我不揍死你啊！你干嘛呀你？那你说该怎么办吧？看什么看你，小臭猪？哎，对呀。我怎么忘了新买的洗涤机呢？我这款优瑞家洗涤机超厉害，它就是西多一体机，一遍就可以把纸屑、可乐、碎渣轻松搞定，没有残留，富有独特的电解水除菌技术，边拖地板边杀细菌，清洁完地板只需要踩下底座的踏板，它就开始自清洁模式，简直是我手机的小助理呀！哦，看看这发光的地板呐，赏心悦目。你俩该庆幸这个家有我这么优秀的男孩子，下次谁在私家火锅开心。